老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处方。尤其是最近咳得嗓子疼、痰黏喉咙的朋友，别错过这个白萝卜。操作呢简单又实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如果你嗓子干痒，像有小虫子爬，咳得没痰，越说话越咳，就用白萝卜1小节加麦冬2克，冰糖适量一起煮水，能滋阴润肺、润喉止咳。要是你痰黏在喉咙里咳不出来，胸口发闷，吃点油腻呢就加重，就用白萝卜加生姜3片，葱白1小段，煮水喝，可以温肺化痰、通窍顺气。那你咳嗽伴着口干舌燥、手心脚心发热，晚上咳得更凶，就用白萝卜加川贝粉1克，冰糖适量一起煮水，能清热润燥、敛肺止咳。